大家都说我花25000块找的00后的女保姆很能干，都特别喜欢小红。小红就是太会过了，你看我之前给她买那一双鞋，她能天天穿，所以我今天打算去商场，咱就给她买2双鞋去，让她换着穿，走吧。奶奶，哎，小红呢？小红出去买菜去了呢，她出去一回的啦。哦，你出去啊？我想着去商场给小红买2双鞋啊。你走吧，咱一块儿，我给你挑几身衣服。我都不要了你给红多要2双，老公也穿那个拖鞋去啊，穿的那个拖鞋。我就说天天鞋也不换，我再去给她买2双，你不去啊？啥了？你送冰箱了你是买了冰箱吗？哦，我昨天买的，今天都到了。啊，他送的怪快。有没有那种小黄南瓜呀？小黄南瓜有吗？就是皮是黄的那种小南瓜。没有。没有吗？整个是黄的都没有。今天的土豆有点小哎。你大在下面，我帮你找吧。好，送给我啦。好，谢谢哈。大蒜要那种剥好的有吗？剥好的一包一包的。大蒜子的。一包4斤。啊，可以。你要啊？对。啊，走了哈，大哥，拜拜，生意兴隆哈。我要一条鲈鱼。好的。小姐。要大一点的，你帮我杀一下哈。今天鱼是多少钱一斤啊？24一斤。那大虾呢？大虾卖完了没有了？市场都没有了。没啦。好，谢谢哈。走了，拜拜，生意兴隆哈。小红啊，哎，大麦姐，买菜回来啦？大麦姐新买了个冰箱呀。刚到，看怎么样？可以。把你刚买的菜给我都放冰箱里面。我买的菜有海鲜，不放里面了，一会儿串味了。没事儿，这个是美的 M60冰箱，它是双系统冰箱，它冷藏冷冻是2套独立的制冷系统，不串味儿，而且制冷比较快。你看它冷藏区还有 PST 加智能净化，9分钟就能急速净味儿，除菌除病毒样样拿手。它还有520升的大容量，你像海鲜跟肉都可以先放在这个变温抽屉里，这样明天吃还是很新鲜。好，我一会儿收拾吧，大麦姐。好，这里交给你了啊。好，我出去一趟。你中午回来吃饭吗？回来。奶奶走了哈。走吧你。奶奶，我今天买的水果特别新鲜，我给你切点哈。你别去了我不然饿了，你忙吧。好，那我先做饭了。走吧你。你拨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有时候觉得我们很不一样，你能看见我看不到的地方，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足到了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受过伤，还像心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是第一个发现我，越面无表情越是心里难过，所以当我不肯落泪的颤抖，你会心疼的抱我在胸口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，你心的渴望比表面来得多，所以当这边是吧？有没有你们走的比较好的鞋啊？卖的比较好的话，就是
就是这种新品，我们新上的冠军丝带。然后还有的话就你刚才拿的这双，他平时就是穿黑色的比较多，稍微还是想找一个偏女性化一点的，两个不太一样哈。37码都有吧？37码都有的。都有，拿着2双吧，这2双都有。好。是刚才那2双鞋。看一下。好，都是37的吧？对，都是37的。行，小票是吧？好，好，谢谢哈，辛苦啦。内心的渴望比表面来得多，所以当我跌断翅膀的时候，你不负我，但陪我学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受过伤，还像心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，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有时候觉得我们很不一样，你能看见我看不到的地方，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幸福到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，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大麦姐，哎，吃饭啦？好，妈妈我先吃了。回来了你？正好咱吃饭来。呀，这边的饭做了好久了。好。小红啊，我正好出去给你带了2双鞋，你看看。不是，大麦姐怎么又给我买鞋？呀，这个是不是小孩喜欢穿的？好看是不是？你过年之前给我买的那双还新着呢，我都没怎么穿。过年那是秋冬天穿，都厚了，我专门给你买的薄的。看这身衣吧，红啊。对，这个多少钱？贵不贵啊？不用管多少钱，打折的。啊，一会儿试一试，穿一穿。其实我个人更喜欢这个，他说这个年轻的小孩喜欢穿，我说这个好看吧？更这个啥透气一点是吧？太贵了，大麦姐。你快试试吧，快坐沙发上试试。上三亚那一双鞋，带他去他也不去买，让他去买他也不去，还是人家这个人家那个销售说的对，年轻喜欢穿板鞋。小红第一个先试的板鞋，好看着的红的穿着。好看吗？比穿拖鞋强多了。就是啊，我觉得我的拖鞋也很好看。怎么样好看吗？可以吧？红子，来走走就看看去。奶奶看一下呢。真漂亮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还行吧？也不嫌大，你看多好看。这个尺码可以吧？可以，这个穿着好舒服啊！可以，快先洗手吃饭。给你的东西吃饭吧，谢谢大麦姐。那你这鞋买了就是穿的哈，你别再那个啥放到你屋里面了啊。好。今天这个饭坐着不孬，赶快吃。看一下今天的菜，你叔又喜欢上了。我今天的那个紫薯都没有要钱。谁呀？老板？对。因为它有一点不太好了，然后有点干，只剩一点点了，然后他就直接送我了。
啊，那是那个啥，你经常去他家买是吧？对，快先吃饭，小红。好。他说你要的这么少一点，那就直接送你了。往你快点。好。来，给你来个五花肉。你不能光给我妈，你得给我奶奶来一个。够不住，这是咋整？我给你找。好不好？啊。